今天晚上下一把剑，我们今天这集我们应该可以直接那个收住。等我一下，他有收出吗？因为我们像只拍过一集，对吧？等一下，我们今天跟他讲收，他没有收出，所以我讲他的触发与壁纸给大家看。等我一下。然后这游戏超好玩的，你看哦，你这边可以自由配卡，然后你就可以像皇室一样啊，做一个升级。我觉得火龙还蛮可爱的。2048的玩法一个手游，那观众重点是它有 Facebook 绑定哦，哦，这个才是重点。哦，没有 Facebook 绑定游戏都免谈了。啊，那这边呢，你就可以做一个升级，解锁。像这边可以接受他们被动技，我们现在只有一张，那就是攻击比较高的那一张上去啊，对吧？卡牌的辩证教学啊，奇怪，怎么等不了？我这边上其实上有鱼币值，你看一下。60就是台币31块，所以14000就是台币3140。好，这样就可以阻止了。好，那这边是金币的触发与币值，金币呢就用钻石去换。再来，就这样子了。好，再来给大家看一下需要礼包的兑换教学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OK， 结束。那我们现在干嘛？狙击官，来吧。好，这边。所以等级的升级，我们可以就是继续得到更多东西。对啊，所以你要点到那个人类就是出来为止。哦，所以真的是非常耐玩的小游戏哦，非常耐玩。我们就可以往下攻略，有没有？在这边，你曾提醒怎样的明天，早就已经。哦，重点是你要让你的人类啊拿到那一把剑，所以才会叫下一把剑。哦，各位懂这游戏的意思吗？哦，所以剑很重要，剑很重要。哦，那你可以取大量的一些道具。哎，然后就去下一关这样子行。哦，上面就给你一些奖励。